河流是岛屿上唯一诚实的镜子，反映大自然的美和无情，也照出人们的善与残酷。齐柏林以余生记录河流的一生。以鸟的视野，看见内在的谦卑；留一条路给水走，也是留一条路给下一代摸索。这里是台湾，有河之地，映照无所不在。